大家好，我是 Suzy 老师，我希望你今天很好。我要分享一个老太太的故事，它算一首歌，因为我喜欢唱这个故事。它是这样唱了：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了苍蝇，苍蝇 ，om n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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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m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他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了蜘蛛，她吃蜘蛛，哦，好恐怖！她吃了蜘蛛，她吃了蜘蛛来拿到苍蝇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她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一只鸟，她吃一只鸟应该不好，来吃一只鸟。她吃了只鸟来拿到蜘蛛，吃了蜘蛛来拿到苍蝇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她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一只猫，喵，吞下来，噜噜噜噜。她吃一只猫，糟糕，她吃一只猫，她吃了这猫来拿到这鸟，吃了这鸟来拿到蜘蛛，吃了蜘蛛来拿到苍蝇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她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一只狗，她吃一只狗，用她的手就吃一只狗。她吃了只狗来拿到只猫，吃了只猫来拿到只鸟，吃了只鸟来拿到蜘蛛，吃了蜘蛛来拿到苍蝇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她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一只羊，她会变胖，来吃一只羊。吃了只羊来拿到只狗，吃了只狗来拿到只猫，吃了只猫来拿到只鸟，吃了只鸟来拿到蜘蛛，吃了蜘蛛来拿到苍蝇。不知道为什么吃了苍蝇，她会生病。有一个老太太，她吃一头牛，糟糕，肚子太饱了，生病，生病，把全部吐出来，比较舒服了。谢谢你跟我一起唱歌啊！你可以告诉我，你记得老太太她吃什么？最小的动物是什么？最小的，它是苍蝇。对，很好，你说苍蝇，很好。然后呢，吃苍蝇的动物是什么？它是噔噔噔噔，蜘什么？蜘蛛。对了，蜘蛛，你说。很好，很好。然后呢，吃蜘蛛的动物是什么？它会飞，它是一只鸟。你说，很好。然后吃鸟的是一只猫。很好，很好。你说猫，很好。然后呢，喜欢追猫的动物是一只狗，很好，狗，你说，太好了。然后呢，拿到狗是一只羊，这个应该是山羊，爬去山上的羊。然后最后是一头牛，你可以说牛吗？非常好，我希望你学到一些动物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